溪流坝成了小鹅的临时游乐场。陪我干活的这只小鹅长大了不少，这一段时间家里有喜事，所以停更了几天。刚刚忙完，马上又开始改造我们的溪流坝。之前在溪流坝边上做了一条小路，小路底下是鱼儿的躲避舱。今天要把小路尽头的这个平台给整理出来，平台上面长满了杂草，很容易藏匿老六在这里，而且下大雨的时候容易引起滑坡。把平台平整出来，铺上溪流石，就是给粉丝朋友们做的钓鱼台。等我们的溪流坝养上洗澡鱼之后，粉丝朋友就可以来钓鱼了。平台上方的泥土坪整好之后，要把边岸给加高一点。还好之前捡的石头跟捞的沙子都有剩的。搅拌好水泥砂浆之后，就可以加高我们的平台边岸。材料充足的情况下，干活还是蛮快的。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曾记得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。把平台边岸加高以后，又要继续平整我们的平台，要把高处的泥土挖了回填到低处去，这样后期浇筑平台铺贴鹅卵石的时候，水泥砂浆就会省一点。平整好泥土之后，就可以给我们的溪流坝试上水了。也要给之前浇筑的小路淋一遍水，保养一下，防止水泥砂浆开裂。平时都是一个人在户外干活，要囤一点好吃又便宜的小零食当点心，好多都是花1分钱抢到的。还有平时喝的饮料，都是我看便宜一起买的，超简单，就在抖音商城买的。现在点评论区置顶链接，就有机会1分钱抢到，那也去试试手气。我还给朋友们额外争取了65元达人专属券。下大雨的时候，山上的雨水会汇聚到这里，形成一个小溪流下来。挖水沟的时候还挖到了一个树头，这个树头看起来腐烂有点严重，清洗一下，看后期能做点什么东西。平台差不多平整好了，就给它采石夯实。之前做边岸的石头都是从上面直接扔下来，现在平台已经平整好了，如果再扔石头的话，又会砸一个一个坑。就想着到山上去砍几根竹子，看看能不能做一个简易的滑道。可能是因为竹子太少的原因，简易的滑道做好之后并没有派上用场，几袋小石子从这里滑落下去，只有一袋是暗轨道。在平台的外侧预埋一些小水管，如果平台后期要装栏杆的话，就比较好操作一点。
浇筑平台之前要把排水沟先砌筑出来，因为下雨的时候，山洪会从这个排水沟流到我们的溪流坝里面。排水沟边上砌筑一排石头，山洪就不容易流到平台上面。带着比身体重的心，继续改造我们的溪流坝鱼渠，因为铺设平台的扁平石头不够了，上一条视频只铺设了一半。今天来就要先到河里面捡一些扁平的石头，好捡的石头已经都被我捡得差不多了。这里没有路，所以之前没有把扁平的石头挑走，只能从河道下面把石头抛到路面上来。还好力度都掌握得很好，没有砸到车，主要是人在河道里面，看不到车停在哪个位置，才能放心大胆的扔石头。石头捡回来之后，就要搅拌水泥砂浆，把剩下的一点平台也用溪流石铺贴掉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斩走我的心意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平台的边上预埋了几根水管，后期看一下平台上要不要做栏杆。如果做栏杆的话，水管就是栏杆的底座，也算是把预埋件先埋进去。如果不需要做栏杆，就把水管切平掉就可以。平台跟步道中间，这里要做一个小台阶，平台跟步道比一下会高出不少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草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都是一个人在户外拍视频，要经常备一点零食，肚子饿的时候有东西吃。刚好前2天买的斛林薄脆饼干到货了，这个斛林薄脆饼干口感美味，解饿又解馋，好吃不贵，这些还不到19块钱，点评论区看看就能买同款，都是挑好的平价好物。我还给刷视频的朋友争取了65元专属达人券，等会儿你们去评论区看看吧。吃完薄脆饼干又要继续干活了。铺设的平台经过1个晚上的凝固，差不多就干了，要把平台上的泥土给刷洗干净了，因为一会儿就要把溪流坝里面的水给换掉。前几条视频有很多粉丝朋友说这2个土包太难看了，听从粉丝朋友的建议把这2个土包给挖走。本来是想只把土包给挖走，把桃树根留在这里，小鱼就可以在桃树根底下游来游去。桃树桩上面可以种一点水草，结果挖到后面发现桃树根也留不住，干脆就把整个溪流坝的底部给平整出来。听从粉丝朋友的建议，全部铺上溪流石。虽然知道这全部铺上石头要捡非常多的石头，但是粉丝朋友提出来的建议，能完成都要尽可能的去完成。我们的小白鹅现在长大了不少，特意从家里带了一点稻谷来喂它。我最亲爱的人，我最好的玩伴，时空是个圆圈，直行或是转弯，我们最终都会相见。在城市的某个终于把我们的溪流坝底部给平整出来，下一条视频就要给大家拆步道的模板了。拆完模板就要在步道底下做鱼儿的躲避舱，粉丝朋友可以建议一下怎么做。继续修建我们的溪流坝鱼渠，
今天要把溪流坝边上的支撑模板给拆掉。这个平台浇筑好已经有蛮长时间的了，之前浇筑的时候在想，会不会浇筑太薄了，所以拆模板的时间拖得稍微久了一点。最主要是我们这边这一段时间都是经常下一整天的暴雨，天气预报打开一整夜，能看得到的天数都是在下雨。难得今天稍微会换晴一下，赶紧就要把模板拆掉。拆下来的模板抱到马路边晾干，到时候路过的乡亲如果要当柴火烧的话，就让他们拿回去。平台底下是想做小鱼的躲避箱，粉丝朋友觉得这个鱼儿的躲避箱怎么做才比较实用？因为这个山间溪流的水量，如果没有下大雨的话，还是比较稳定的。如果雨下的特别大，就会爆发那种小山洪。山洪爆发的时候，鱼儿就可以躲在平台底下。前几条视频有很多粉丝朋友在评论区说，溪流坝底部淤泥太难看了，要用石头把溪流坝的底部全部铺贴掉。听从粉丝朋友的建议，去捡了很多溪流石回来。看到漂亮的菖蒲，要先把它挖起来，因为溪流坝试水以后，这菖蒲也活不了。到时候等水位上来了，把菖蒲种在略高一点的地方，把整个溪流坝的底部用石头铺掉，是一个大工程。捡这么多石头回来，还是花费了很大的功夫跟力气。还好底下是淤泥的，不挑石头的形状。用石头铺好之后，清澈的水在石头表面流过，确实非常好看。就是担心下几场暴雨又恢复成原样，想着在溪流坝的入水口做一个小小的水坝，应该会挡住一部分的泥沙。难得今天不下雨，要多干一点活。打个电话跟家里说一下，不要等我吃饭了。打电话的时候发现手机欠费了，还好我知道一个出钱又快又省钱的办法，就在抖音商城，最高可领2元话费券了，直接点评论区就行，还有机会领65元达人专属券包、专属达人券，充话费买东西都更划算。你们也去评论区看看吧。把溪流坝的整个池底用溪流石全部铺贴好，又要去捡石头了，因为看天气预报就会下雨。要趁着天气还可以，赶紧把阻拦泥沙的小河坝给做出来。还好这条大河离我们的溪流坝比较近，我们溪流坝的水最后也是流到这个大河里面。又去县城买了一节水管，要先把小溪流的水引到水管里面，这样做起水坝来更方便，不然水泥砂浆就很容易被水流走。小河坝不要做太高，不能高于水位，因为只有一个阻拦泥沙的功能。我们的小鹅现在长大了很多，已经把全身的绒毛都褪去了，